大家好，欢迎来到剧 Top， 我是法德让。咱接着聊韩国悬疑惊悚剧《秘密森林》。我先把前面的情节大致捋一下，方便你快速入戏。还是强烈推荐你先看前2回，以做到无缝衔接。在首尔西部地区检察厅任职的黄始木碰到了一起棘手的命案，建筑公司老板朴武成在家中被杀身亡。通过车载录像锁定了修理工姜正燮为最大嫌疑人。职场菜鸟永恩秀奉命担任主控检察官。姜正燮喊冤无果，被判入狱，为表清白，在狱中上吊自杀。黄始木与女警韩汝珍查出了应招女郎全敏娥的真名叫金佳英，渐渐揭开背后的权色交易网。检察次长李昌俊和副部长徐东宰有重大嫌疑。黄始木为避免出局，孤注一掷，在电视上立下军令状，2个月内必抓住真凶。但嘴炮一时爽，这个案子的水之深之广，让人猝不及防。金佳英被捅了个半死，扔在朴武成家的浴缸。电话铃声显示，徐东宰曾深度参与。黄始木和永恩秀联手找证据手机时被发觉，徐东宰借机发飙之际，产房传喜讯，次长李昌俊他生了，官儿大嗓门壮，检察长厉声喝止，属下当众撕扯，都是精英体面人，传出去让人看笑话。瞪眼老 boy 徐东宰气鼓鼓地回到办公室，从空调后面取出了金佳英的手机。开机后电量充沛，信号良好，几秒钟后马上关机。因为有锁屏密码，他应该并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但既然已经向黄始木隐瞒，就必须赶紧处理掉。先是暴力碎屏，保证无法开机，然后揣在怀里出门。临走时吩咐手下的事务官联系全国各大的高尔夫球场，看最近有没有一个叫金南镇的人预约打球，目的咱一会儿再交代。黄始木让韩汝珍在停车场猫着，果然蹲到，随一脚油门跟上。镜头暂时转到李昌俊一边，女秘书过来收拾东西，升官自然要换行头，把头衔前面那个次字去掉。李昌俊翻出一个钱包，一看就是奢侈品。遥想多年前自己还是刑事3部的普通检察官，那时很多政商界人士来巴结，坠落往往是从一口酒、一个礼物开始的。当你身处低位向上爬时，人脉是一种财富，但当你已经身在高位，人脉往往会变成负担。每个利益点都是一个坑，不得不防。李昌俊撕碎了钱包，象征与过去告别。新官上任3把火，李昌俊命令彻查所有部级下属的财产状况，做到心中有数。徐东宰一路驱车到达了朴武成被害现场，这次警方学乖了，派着2个人盯着。韩汝珍立刻跟进去偷瞄，他似乎在卧室找什么大的物件，看徐东宰要走了，韩汝珍撒丫子赶紧撤。守门的小朴同学情商很高的给挡了一下，路上险些被警司金秀灿识破。徐东宰驱车到了江边，掏出手机刚想扔，这妥妥的是想销毁罪证。正义女警韩汝珍跳出掏枪喝止，小样这次还弄不死你。徐东宰自知理亏，把黑布扔下，束手就擒，哥们儿认栽了。徐东宰是个无理也争3分的主，更何况现在还得着理，更加有恃无恐。劈头盖脸，语言肢体一通强力羞辱，韩汝珍一改往日的火烈性格，力争挨打，毫不反抗。输出完毕，徐东宰开车扬长而去，到了郊外的江边，环视四周，迟疑片刻，把手机扔进了水里，迅速离开。下一个镜头有意思了，黄始木开车也到了江边，看到韩汝珍与另一个警察张健在水中捞手机。原来刚才韩汝珍是故意隐忍，好让张健跟上尾随监视，途中跟丢了一次，还险些让徐东宰发觉。黄始木觉得2个人在做无用功，只有抓到徐东宰销毁手机的瞬间才算是有力证据。现在就算找到了，他完全可以矢口否认。不过看到2人热情满满，黄始木也脱鞋脱袜下水开捞，还真让他们找到了。泡水无法开机，张健立刻送回局里。看黄始木有些不开心，韩汝珍又施展手残绘画才能逗他一乐。回程，徐东宰接到了2个电话，一是金秀灿报告，电信公司的数据显示，昨天下午1点半左右，金佳英的手机曾短暂的开机了几秒钟，但时间太短无法定位。2是手下的事务官打来，说查到金南镇的高尔夫球消费记录。徐东宰听罢立刻赶去，一切都有条不紊，尽在掌握。晚上黄始木赤着脚回家，汉江的治理看来也不行啊，水臭得很。上楼竟然看到了永恩秀在门口，这场戏尽显女编剧的细腻巧思。永恩秀表面上是来道谢，白天幸亏前辈仗义出手制止了徐东宰，实则是刺探情感虚实。黄始木至少2次不计得失地救了永恩秀，免不了让姑娘心泛涟漪。几句台词在说破与未破之间，空气里弥漫着诡异的暧昧气味。 아무것도 모르는 거 아니라서
저 조금 기쁘다고 하면 너무 이기적인 건가요? 尤文秀走后，黄始木拿出韩汝珍画的2张图，陷入深深的灵魂拷问：我到底是不是个神经病？甚至对着镜子尬笑了2下。自从做了脑部手术，他便不断的自我暗示自己是没有情绪的废人，但对尤文秀的无私帮助和对韩汝珍的绝对信任，这些都不太符合绝对理性。心中有些东西已经点燃，他只是茫然无知或不敢承认。自从被朴庆完祖孙俩占了家，韩汝珍便暂时住在警局。这天晚上被金佳音的噩梦惊醒。女人的第六感果然很灵。医院里值班的小护士去洗漱，一个穿高跟鞋的神秘人闯入，先戴着手套切断了病房电话，然后拿掉氧气面罩，意图把金佳音闷死。但在中途，生命警报音响了，高跟鞋匆匆离开。韩汝珍往医院打电话占线，不放心，刚想去看一看，却收到一条信息：朴武成的儿子朴庆完被捕了。围捕在韩汝珍家周围展开，小伙子年轻气壮，相当能跑，2队人马围追堵截，才将其制住。韩汝珍赶紧回家看看老太太，她似乎还不知道孙子进了局子，正微笑着煲汤。此时，警察局长金宇君正在李昌俊家喝酒闲聊，娇妻李岩在作陪，2个人聊着年轻时的糗事儿。电话响了，徐东仔说有重要信息汇报，3人到书房私聊。徐东仔春风满面，像中了彩票，刚抓住的朴庆完很有搞头。金佳音被刺的那一天，他本应在军营服役，但实际上并没有，而是陪着师团长金南镇外出打高尔夫球。这就要提到他死去的老爸朴武成。朴武成的生意曾做得很大，手上少说有几个小目标，从小便培养儿子打高尔夫球，以便考大学时以体育特长生的资格曲线录取。所以朴庆完的球技相当的好，服兵役后变成了长官们的教练，时不时伪造个出勤记录，将其带出练球。刚才徐东仔去房子里翻腾，就是想找高尔夫球杆，没找到，说明朴庆完把装备带去了军营。更关键的是，当晚的10点到凌晨1点的3个小时，朴庆完一直独自待在车里等长官吃饭，而这也正是金佳音遇刺的时间。看看是不是全对上了，他有充分的动机和时间作案。确实嫌疑很大，但检察厅对刚军队非同小可，必须有非常过硬的证据。师团长金南镇是2星少将，李昌俊担心要是乌龙了，自己会背锅。참말씀이시죠 여기 있습니다。徐东仔掏出手机，表示里面有杀手锏。第2天立刻召开新闻发布会，徐东仔代表检察厅向军队猛烈开火。那部手机里是金南镇的原始录音，承认了违规带朴庆完出军营打球。대한민국청년들은군대를간겁니까장교직종사에간겁니까这波徐东仔露了大脸，他怎么搞到录音的，暂时按下不表。在韩国，兵役问题极其敏感，多少名人在上面翻过车。金南镇少将只能站出来回应，会择日去检察厅解释清楚。被检察厅占了先机，局长金宇君把组长一顿臭骂，水里捞上来的手机暂时无法恢复，破案的功劳眼看要鸡飞蛋打。徐东仔到警局亲自审问朴庆完，下面这一招非常的狠，先关掉审讯室的监控系统，然后恐吓朴庆完，不光指控其绑架刺杀了金佳音，连他爹朴武成的死也一并算在小伙的头上。故事是这样子的，你爹把你暗恋的女孩送去接客，同时身背巨债，会拖垮整个家庭，他死了就是最好的解决方案，身死债消，同时报了夺爱之恨，你看多么合理。朴庆完被这个剧本吓懵了，马上矢口否认。徐东仔如此猴急的想破案，有2个目的：一是转移视线，让军方入局把水搅浑；二是立功，可以避免被李昌俊清洗。少将金南镇到检察厅与李昌俊对峙，他确实违规把朴庆完带出去打球。徐东仔手里的录音也不是伪造的，那天他把将军约出去，偷偷开启了另一部手机录音，直到新闻发布会上公布，金南镇才意识到上当。这小子2面3刀，坏得很，检察长以后要注意提防。李昌俊也不想跟军方闹僵，这事儿其实说起来不算大，按流程交给国防部问责也没问题，等于是给了将军个台阶儿。韩汝珍同时也在追这条线，他的突破口是高尔夫聚会时另一位将军的夫人，但夫人怕惹麻烦，坚决不见。于是韩警官祭出简单粗暴的一招，公开喊话：夫人的供词佐证了录音。那天先打球后恰饭，朴庆完独自在店外待了3个小时。徐东仔想把朴庆完坐实成连环杀手，检察长李昌俊不置可否，按兵不动，先看看你小子怎么蹦跶。下楼时，徐东仔遇见了永恩秀，又为上次搜查办公室的事撕了一会儿。永恩秀话赶话，透露出黄始木去江边捞手机之事。
徐东仔闻讯大惊，立刻打电话给金秀灿，提到金佳英的手机昨天曾短暂开机，80%是朴庆完干的，让他尽快带人去案发地搜查，自己则立刻驱车赶去。到了朴庆完的房间，徐东仔从怀里掏出金佳英的手机，准备塞到床下，一抬头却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所谓捉奸捉双，捉贼拿赃，给爷笑一个。아니야。剧情节奏太快，我来复盘一下。徐东仔昨天中午暂时打开金佳英的手机，并非是好奇，而是栽赃计划的重要一环。那时朴庆完还没有被捕，如果随后在家里搜出手机，会更加坐实谋杀嫌疑。你可能要问，手机不是扔江里了吗？没错，那又是徐东仔的障眼法，好像扔了，其实没扔。真正的手机带着粉色的硅胶套。刚才在检察厅，永文秀是奉黄始木的命令，故意泄露去江边找手机，以此让徐东仔慌张失措，昏招迭出，从而抓了现行。随后金秀灿带人赶到，看到检察官在逮捕检察官都懵了，徐东仔属实是铁锅炖自己。黄始木给同事留了个体面，亲自开车带回厅里。路上徐东仔不断卖惨，家乡有高堂老母，膝下有吃奶的孩子，如果李昌俊知道，自己就完蛋了，可能会死哦。黄始木不愧是灭嗨小王子，回答逻辑满分。희생양이돼주시죠。徐东仔不出意外的出了意外，李昌俊已经麻了。对于金佳英的手机，徐东仔的解释是捡的，栽赃朴庆完是希望快刀斩乱麻，避免麻烦。刚上任，下属就涉嫌伪造证据。李昌俊听完猪队友的汇报，肺都要气炸了。警察局那边，金宇君也有些不知所措，批捕与否要跟李检察长商量商量。再加上手下的人为了让朴庆完招供，大刑伺候，身上伤痕累累，这要是泄露出去，又是一顿舆论暴击。李昌俊沉思片刻，决定让徐东仔停职接受内部惩戒，转由永恩秀接手。朴庆完缓期起诉，暂时拘押，怎么也得等他伤好了再说。戒尺高高举起，轻轻落下。黄始木不满意也没什么办法，只能等手机里的信息解密。韩汝珍押送朴庆完去拘留所，路上发现他身上的累累伤痕，正义属性瞬间激活，马上去找局长 battle。黄始木中途拦下，让其冷静。如果惹恼了局长，你可能会被驱逐出调查组。路漫漫其修远，咱需要暂时忍耐。但眼睁睁把一个無辜的小孩打成连环杀人犯，韩汝珍完全无法接受，这违背了他作为警察的道德底线。道理我都懂，但韩汝珍拒绝妥协。黄始木想了一个权宜之计，打电话给初中同学金正本，他之前处理过类似的人权案件，专业的事儿交给专业的人，咱还是保持查案的节奏 OK。 隔天，金正本以人权活动家的身份去拘留所见朴庆完，这一条线咱一会儿再说。徐东仔虽然暂时被停职，但班依然要照上，他仍然坚持手机是捡的。那天从会所马妈桑那儿要到了地址，立刻赶去，比黄始木早到了大约20分钟。到的时候，金佳英已经失踪，手机就躺在巷口位置。找金佳英是为了保护证人。永恩秀接手了金佳英案，并取得了徐东仔的车载录像。当天他9点1刻左右到达了现场，确认金佳英不在后便离开，与他的供词倒是能对得上。可黄始木一反常态，坚持徐东仔是凶手，不彻底杀死金佳英，肯定是为了嫁祸李昌俊。下面这个桥段的设计相当的精彩。黄始木告诉永恩秀，厅里开大会的那天，我追着徐东仔出去，监控录像拍到了你也尾随在后面，那你肯定看到了全过程。永恩秀矢口否认，说我只是追到了门口，并未真的跟上去。黄始木继续暗示，你没跟上去，但徐东仔并不知道啊，你知道该怎么做了。永恩秀如梦方醒，可以利用这个信息差炸回一下徐东仔。黄始木这招确实是够阴的，但他并不是单纯推队友进火坑。永恩秀走后，黄始木问股长小金要了一把枪，以防不测。思路打开，永恩秀立刻给徐东仔去电话，说那天我已目睹了全过程，不信你可以去查厅里的监控录像。瞪眼宝宝徐东仔果然上当，立刻驱车到了现场。永恩秀却突然化身复仇天使。내가 원하는 건 검사장이에요. 검사장이었어야 되는데 왜 쓸데없이 끼어들. 미쳤나? 这套路徐东仔完全是没想到，永恩秀竟然想扳倒检察长与岳父李允范，可徐老师两边都惹不起，算了，还是杀了你吧。徐东仔及时收手，永恩秀以生命为代价释出了他大概率并非凶手。如果已经杀了2个人，那为了不曝光，他不会介意再杀一个。黄始木现在在哪儿呢？后面有交代，其实他也去了，拿着枪在巷口猫着。刚才徐东仔如果不放手，他会冲上去。
黄老师可太沉得住气了。死里逃生的永恩秀到黄始木家汇报，前辈起码给件衣服换一换，这样回家我妈8成会报警。黄老师一脸漠然，拿出件毛衣。经过今晚，他也对徐东仔的怀疑度降低，只是面上仍然不露声色。내일 봬요。晚上夜跑时，黄始木颅内回溯案情，徐东仔和永恩秀到底谁在演戏呢？两个人都有或者都没有，迷雾重重，只能判断个概率。正琢磨着，手机响了，你看又是震动模式了。原来是永恩秀。黄始木家家徒四壁，连个音箱都没有，来一段音乐轻松一下，这种撒糖强度还是比较适中的。金佳音的手机破解成功，但里边除了上千张美美的自拍照啥也没有。第二天，永恩秀向江部长汇报，徐东仔大概率没什么问题，就是蠢了点。这时又一颗炸弹引爆，成文日报接到了匿名群众来信，说西部检察厅某些检察官收受贿赂，而行贿者朴武成已于几个月前被谋杀，一时舆论大化。李昌俊正和妻子在街头搞亲民公关活动，闻讯立刻回厅里召集部长开小会。大家最近都机灵着点，什么酒吧、会所、饭局，应酬能不去就不去，避免被记者抓住小辫子。这件爆料甚至惊动了大检察厅，岳父李允范带着女婿到检察总长面前请罪，工作没有做好，让二位蒙羞了。对于举报的内容，李昌俊矢口否认，朴武成我压根就没见过，亲者自清，愿意接受任何审查。李允范只是留意成文日报，选择在这儿爆料必有缘故。僵局打破，黄始木看上去很高兴，晚上约韩汝珍吃大排档，举报者大概率就是凶手，他不会直接拿出行贿的证据，让检察厅内部狗咬狗才是目的。在金正本的努力下，朴庆完从拘留所释放，随即严刑逼供的照片曝光，触目惊心，连龙山警局也一起拖下水。而负责他父亲命案的又刚好是西部地方检察厅，举报加刑讯丑闻，李昌俊腹背受敌，立刻开员工大会。既然公众要一个说法，那咱就跟老美处理水门事件一样，指定一个特别检察官。3부 검찰관 황시목이다。为避免徇私舞弊，特别检察官直接向大检察厅负责。徐东仔坐在旁边倒抽一口凉气，黄始木的六亲不认，他可刚刚领教过。任命只是上半场，下半场还有重头戏。李昌俊表示，让检察系统蒙羞实在是丢脸，愿辞去检察长的职务。此言一出，江部长不干了，站起来激情开麦，先派了个铁面思密达，自己吃干抹净闪人了，你可真是个老六。正式的任命书随后下达，黄始木可以立刻行使特别检察官的职权，这等于拿到了尚方宝剑，只要是个人，谁也经不起放大镜找黑点。从此，黄始木成了检察厅的活阎王，人人避之唯恐不及。应激反应最大的正是徐东仔，冲进了办公室，关门上锁，把黑料传吧，打包掖在腰上，迎着黄始木的目光款步走出。到了厕所找了个坑，把证据包塞进了水箱，趁着搜查员进入之前再换一个坑，几秒之差涉险过关。要说徐老师也不是一般人，无论遇到什么坑，他都能积极想歪点子化解，从不唉声叹气怨天尤人，有着小强一般的生命力。中央地检会在总部安排一间办公室供黄始木使用，意思是隔绝一切干扰，专心查案。临走时，他回头看了一眼李昌俊的办公室，手机里马上收到了头头脑脑们的马屁信息。特别检察小组的第一步自然是召集班底，由黄始木全权挑选，人员包括小金和小崔，他们是跟随多年的股长和事务官。龙山警局的韩汝珍和张健，刑事3部的尹世元科长。比较意外的是2个，一是初中同学金正本入选，二是永恩秀并没有入选。这个阵容的安排非常有意思，并非全是黄始木的亲信嫡系，甚至可能有敌人，其中小金有可能跟徐东仔串通，黄始木曾经撞到他俩有金钱往来。尹科长曾背后秘密调查过继父，这件事他母亲已经告知。金正本真是哪哪都有他，敌我属性待定。正如《教父》里的那句著名台词，亲近你的朋友，更要亲近你的敌人。看来黄老师也是看电影的。每个人自报家门后，工作立即展开。黄始木强调了此次战斗的严峻性，以往的反腐案件好歹有一个主攻目标，可现在朴武成早已领了盒饭，只能间接迂回。黄始木的突破口选定为徐东仔。4年前，他曾经帮酒驾逃逸的朴武成脱罪，万恶之源大概就是这个时间点。可徐东仔的拘捕令被总部驳回，理由是证据不足。徐老师闻讯大喜，跑去厕所取回了黑料包。朴武成已死，特别行动组只能往前深挖，翻出他生前所有涉案记录，分批回访。
这天，李昌俊来找黄始木去见检察总长，顺便接触一下成员们，说了一圈加油努力的官场片汤话。总长亲自授予黄始木特别检察官的任命书，大韩民国的励志清明就靠你了。对李昌俊的辞职信并未批准，也没有驳回。办完了正事出来，李昌俊约黄始木去家里吃顿便饭。你的组员已经去了，看来是早有准备。豪宅里，女主人李延在盛装出席。韩国的饭桌上，除了泡菜汤饭，能凑出这么一桌子也不多见，果然是大户人家。李延在落落大方，亲切唠嗑。几位组员大多没见过这种场面，弄得战战兢兢，汗不敢出。只有韩汝珍毫不在意，上来第一句就把夫人顶了个趔趄。这还只是开胃前菜。黄始木到场，夫人夸他比电视上还帅，满脸少年气。落座后吃了没两口，韩汝珍又开炮了，几句话捅了夫人的肺管子。 여자의 적은 여자라는데? 여자의 적은 여자라는 말에 맞장구 치는 사람들은 자기가 지금까지 다른 여자 적으로 대한 게 아닐까요? 夫人脸上的笑容逐渐消失，警察局怎么全是卧龙凤雏？随后李允范来打了声招呼，跟黄始木握手时故意加了几分劲，似乎在试探虚实。这用餐环境可太凶险了，黄始木打了个哈哈，赶紧撤。夫人气愤之极，命令把菜全扔掉。众人守着大餐饿肚子，出来只能去二厂。路上得知尹科长年幼的儿子2年前因车祸去世，之后悲伤过度，请了1年多的长假，最近才正式复职。集体活动黄始木从来不参加，继续回办公室赶进度。今晚的饭局虽然尬出天际，但也有一个收获。检察长夫人李延在绝非普通的家庭贵妇，在庞大的利益链条上值得拥有姓名，具体怎么勾连有待查证。黄老师一口气干到了深夜，太累了，趴桌子上打盹。这时有恩秀进来，购物袋里装着洗干净的毛衣，他还照着尺寸又买了件新的。走时不小心吵醒了黄始木，有恩秀就顺势的质问他为什么不让他进特别行动组。黄始木曾经答应前长官永日仔要保护他的闺女，不挑有恩秀主要是基于安全考虑，但这事儿不能让妹子知道，所以冷漠的下达逐客令。这时众人带着宵夜兴高采烈的进屋，韩汝珍看着永恩秀送来的毛衣若有所思，剧情让人浮想联翩。大家边吃边聊，李昌俊的辞职看来是来真的，他倒是不用担心后路，岳父和媳妇儿家大业大，政界转商场无缝衔接。第二天行动队发力了，3路同时进击。先是金正本作为发言人向公众汇报情况，反正是形势一片大好。再就是传唤徐东仔，正式拘捕令被驳回，但调查依然需要配合。他自觉黑料已经处理干净，昂首挺胸穿过了人群镁光灯，问询时丝毫不慌，对答如流。可当尹科长摆出几张照片，徐老师破防了。所谓的天衣无缝，只是黄始木精心营造的错觉。 크라운 호텔 주식 7만 주가 검사님 조카 명의로 올라갔고요. 조카가 올해 몇 살이죠? 昨天搜查人员之所以慢了几秒，是黄始木的引蛇出洞之计，节奏之精确，叹为观止。光凭手头上的证据，已足够让徐东仔把牢底坐穿。另一个房间，黄始木正在接见永日仔的妻子，目的是查清3年前的贪腐案。身为高级检察官，少不了有人送钱送礼物，但永日仔为人清正，坚决不收。只有一次，妻子以为是水果礼盒，便扔在了阳台上。后来拆开一看，发现全是钞票，吓得第二天便原路奉还，绝没有私吞。然而这却成为后来永日仔贪污的证据，其中肯定有人栽赃捣鬼。对黄始木的信任，老姨特别感动，俺们家要洗脱冤屈，就靠您了。徐东仔被黑料吓傻，恍惚着走出办公室，擦干净屁股等拘捕令吧。却一扭头看见了有恩秀来找妈妈，永日仔3个字瞬间砸向胸口。看来那件陈年旧案他也没少使坏。双重打击之下，徐老师再也挺不住，一头栽下楼梯。刚夸了你生命力强，怎么回事？徐东仔上了救护车，黄始木与尹科长无言对视，传说中的硬骨头就这。晚上，李昌俊正在办公室收拾东西，敲门声响起，竟然是老长官永日仔。自从贪腐案后，老人家已3年足不出户，像个活死人。李昌俊跟随永日仔10多年，很清楚他的脾气，这肯定是要商量大事。永老爷子开门见山，黄始木是个开弓没有回头箭的主，他一定会查到3年前的案子。现在咱来做笔交易，无论他怎么查，我都绝不说一个字。作为交换，你要保证俺闺女永恩秀绝对安全。永日仔倒不太担心李昌俊，主要是他背后那个辣手岳父，可什么王八事儿都干得出来。猎人在搜寻猎物，猎物也不是吃素的。李允范早已安排手下密切监视特别行动组。刚才握手的那一下，他明白黄始木内力不凡，
并非3两下能打发的小杂兵。他怎么也不会想到黄始木的异常镇定来自脑残。大街上，韩汝珍找到了那个满嘴跑火车的黑车司机。既然专门负责运送小姐，那肯定也带金佳英去过其他的场子。司机供认，去年夏天曾多次带妹子到高级酒店，不过他非常小心，都是用公用电话联系，且付账都是用现金，男客人没有留下任何痕迹。经过几天的奋战，行动组内部已团结一致，小金股长并未与徐东仔串通，尹科长也主动承认曾秘密调查过黄始木。现在万事俱备，黄始木的野心并不是某件案子，而是要将背后的韩侨集团，也就是财阀李允范连根拔起。小金在医院看着晕倒的徐东仔，稍微打了个盹起来，徐老师就不见了。他以火速去找李允范，金主爸爸救我，多脏的事我都肯干。与此同时，黄始木苦苦等待的突破口终于到了。姑娘伤到了脑子，现在意识还不太清醒。韩汝珍很警觉，既然警察局长金宇君那天见过金佳英，那他一定会千方百计堵住证人的嘴。组长和金秀灿都有可能当帮凶。黄始木接到永恩秀的电话，说3年前给爸爸送黑钱的金泰军想跑，他现在正扒在货车后边。随后与尹科长联手拿下了嫌犯。正在悬崖蹦迪的徐东仔放下了一切尊严，承诺可以当2五仔，帮李允范监视行动组。李允范虽然完全看不上这个没骨气的烂仔，但为防徐东仔进化成疯狗，还是同意施加援手。李昌俊带着妻子李延在想出国看女儿，被岳父一个电话紧急召回，屁股还没擦干净，哪儿也不准去。况且还要解决醒来的金佳英。在分不清敌友的情况下，韩汝珍决定先斩后奏，把金佳英暂时转院，以防不测。这天用假信息引开了组长，病房里争取到小朴同学的信任，几个人立刻忙活。跑到门口，刚好警司金秀灿路过，他应该是奉局长金宇君的命令来清除证据，还好小朴同学机警才没有露馅儿。韩汝珍顺便得知了一条新线索。 그냥 발작인 줄 알았는데 형사님이 무슨 위험하다고 하니까 생각나는 게 있어서요. 护士指的就是上次金佳英氧气管脱落，生命检测仪发出预警。韩汝珍立刻意识到有人想杀人灭口，便立刻去调取监控摄像头的录像。谁知晚了一步，硬盘已整个被金秀灿拿走。最关键的证人失踪，组长无脸懵逼，光天化日一个大活人竟然丢了。他似乎并不知道金秀灿拿了监控硬盘。黄始木赶到抓捕现场，跟永恩秀唱了个诱供双簧。金泰军承认那天永恩秀的父亲永日仔归还了巨额贿赂金，只不过自己跟检方撒了谎。尹科长用手机录音存档作为证据，有了这份录音，永恩秀便有很大机会帮父亲洗脱冤屈。面对热烈的感谢，黄始木却大发雷霆：心情我理解，但贸然追嫌疑犯，受伤的话我怎么向你爹交代？医院里，韩汝珍拿出李延在的照片，问护士金佳英病危的那天晚上是不是见过他。小护士一眼就认出了检察长夫人，可现在监控录像被拿走，无从查验。医院是这样的，为保护病人的隐私，病房里没有摄像头，但走廊上有。金秀灿已把监控硬盘交到了局长金宇君手上。金局长看到了李延在出境，同样大受震撼。检察长媳妇儿怎么会去病房呢？坊间盛传检察长跟一个妙龄女郎勾勾搭搭，难道只是因为吃醋想一探虚实吗？几分钟前，韩汝珍设计将金佳英转移，也被摄像头拍到。局长立刻打电话提醒金秀灿，他们是一伙的。既然打明牌了，韩汝珍也不再客气，怼脸输出索要监控录像，不给就直接去工位上翻。他不会料到此刻金局长正在忙着砸硬盘，为防万一，必须物理消灭，连半个完整的芯片也不留。虽然暂时转调成了特别检察官，但黄始木的人事关系依然在西部检察厅。江部长对手下失控相当不满，晚上把他薅回来兴师问罪。黄始木坦言正在调查金泰军，3年前正是江部长负责永日仔贪腐案，回忆起案子仍然犹在眼前。 직접 불러서 돌려보냈다는데 정작 20분 뒤에 김태균이 집을 나올 땐 빈손이었다. 当年永日仔坚称将贿赂款退回，金泰军供认躲过摄像头将钱扔掉，至于后来去哪了也不知道。这里黄始木耍了个心眼，故意不告知金泰军已经招供，就是想看看江部长的说辞能否对上。现在能大致确认部长并非共谋，他当年也是迫于压力才草草结案。至于是谁施压迫害永日仔，江部长却顾左右而言他：小伙子，你惹不起的。韩汝珍仍在追去年夏天的性交易。黑车司机曾提到，金佳英打过酒店大堂的公用电话联系客人。一般来说，房间会提前预定好，打电话再确认很反逻辑。那几天5楼的空调坏了，酒店只能临时调换房间，而那通电话的主人正是警察局长金宇君。
金宇军每周一会让司机带着去打高尔夫球。警官张健调查后发现，高尔夫球馆就在酒店的正对面，也就是说，金宇军每周都会与金佳音见面。这老小子瘾挺大，虽然暂时没有金佳音的直接供词，但现在的证据已经足够发出提审。 서울용산경찰서 김우균 서장이라는 증거를 확보했습니다. 剑锋直指局长，一时舆论大化。龙山警局门口被记者围得个铁桶一般。金宇军眼神木然，不发一言上了车。大厦将倾，他第一时间打电话向李昌俊求救，却被果断挂掉。黄始木的新闻发布会后，他已成为众矢之的，谁沾谁死。看黄始木占了上风，徐东仔贴上了套近乎，有什么需要我可以助攻，事成之后帮俺脱罪就行。徐老师的策略大致来说是水多了加面，面多了加水，双面间谍能苟一天是一天。不필요해。第二天，金宇军接受传唤到中央检察厅，进门时面对大批记者高喊着冤枉，由韩汝珍负责初审。他断然否认一切指控，什么朴武成、金佳音，老子一概不认识。韩汝珍只能拿出度假村监控照片，您可长点心吧，局长。金宇军困兽犹斗，趁上厕所的时机苦求张健，拜托他拷贝一份度假村的监控。平时局长待张健不错，况且只是拷副本，不是删除，一咬牙便答应了。随后趁韩汝珍不在，鼓捣了一下电脑。江部长召集2个手下开会梳理案情，金宇军死定了。下面的重点是李允范，他旗下的韩侨物流看似不起眼，3年前却突然股价飙涨。李允范利用子女持股的方式，间接获利上百亿韩元，看上去合法，但肯定有什么脏事让永日仔得知，才设计了行贿诬陷，除掉眼中钉。正说着，电视新闻传来一条让人震惊的消息。刚刚主动辞职的检察长李昌俊又升了。这个职务的全称叫总统秘书室首席秘书官，层级上看只是副部级，但天天跟总统腻在一块儿，入住青瓦台离监狱权力更近，远非一个地区检察长可比。进入宽敞的办公室，李昌俊踌躇满志。这次高升，他把原来的事务官杨秘书也带着。金宇军局长送来贺礼。李昌俊打开一看，是度假村走廊上的照片，正是张健偷出的拷贝视频截图，这摆明了是政治胁迫。电话拉黑没关系，不救我咱就一拍两瞪眼。前任上司高升，按惯例刑事部要集体上门拜码头，奇怪抱大腿小能手徐东仔却没有到场。新任首席与每个人亲切握手致意，只有黄始木注意到了那个礼品盒子。另一边，韩汝珍去豪宅拜访李延在，直接问大婶：“你那天晚上有没有去医院探望金佳音？”听到大婶二字，李延在心头骂娘，脸上却不动声色否认3连。韩汝珍宣布他牵扯到了刑事案件，短时间内禁止出境。李太太只能先大笑3声以掩饰慌张。从首席办公室出来，黄始木刚要走，却在地下车库见到了李昌俊上了金宇军的车。正所谓人叫人千声不语，货叫人点手自来。现在手上握着黑料，李昌俊只能许诺营救，你先递交辞呈，远离漩涡，剩下的交给我，并嘱咐一定要让金佳音闭嘴，他如果指证，那谁也救不了你。黄始木打电话给韩汝珍部署，自己则开车紧跟局长。韩汝珍走后，李延在猛灌镇定药，好容易才压住了情绪，随即回忆起那天晚上的惊魂一幕。他确实去了病房，但也只是看了一眼，不至于出手杀人。破坏电话和枕头暴击的另有其人，相信你也猜到了，正是局长金宇军。杀人没有成功，大概是因为生命警报响了，他不得不离开。李允范同步得知女儿被限制出境的消息，立刻让手下于市长调查具体的原因。徐东仔见缝插针，窥得机会，问黄始木首席夫人到底犯了什么事儿。黄始木并未细说，只透露是谋杀嫌疑。徐东仔闻讯大喜，这已足够他去李允范面前邀功。李昌俊被岳父劈头盖脸一通骂，媳妇沾染上了谋杀案，你竟然不知道。李昌俊马上出动灭火。徐东仔证明了自身的价值，被调往首席办公室。当不当检察官没关系，先保底不坐牢就是胜利。韩汝珍按黄始木的指示到医院接金佳音，刚捂巴严实，金秀灿尾随而至抢人。两人撕扯之际，局长赶到接应，带走了金佳音。韩汝珍气愤至极，给同事来了个大逼兜，这一切都被黄始木看在眼里。局长金宇军带金佳音到天台，苦苦哀求他千万把嘴闭紧了，点了你这么多钟，没有爱情也有人情。正说着，黄始木与韩汝珍左右夹逼，后面还跟着一大批警察。
金宇军恶人先告状，反呛韩汝珍掳走了证人，组长弄得一头雾水，到底该靠哪一边？这时背后传来动静，尹科长推着憔悴的金佳音入画，同时被局长抢走的那位起身，原来是小崔事务官假扮的。这一切都来自黄始木的运筹帷幄。韩汝珍故意大声说话，引金秀灿到医院，顺便把局长也给骗了，然后众目睽睽之下指证金宇军。 청소년 보호법 위반, 납치 함의 등 최연수 체포합니다. 人证物证俱在，只能认栽。组长和金秀灿之前也不是故意使坏，只是无脑相信局长，才使了那么多绊子。与此同时，林允范联合部级高官晚上宴请了几位日本客人，似乎在商讨什么大项目。永恩秀拿到了金泰君的招供录音，已向司法部请求重审3年前的贪腐案，老爸的昭雪指日可待。但永日仔并不乐观。 类似的上诉案件胜率极低，让司法系统自我打脸谈何容易？看女儿如此兴奋，反而生出了一丝担心。这个世界上往往是越能干越危险。金宇军被捕后，韩汝珍立刻带队去办公室搜硬盘，但早已被局长物理销毁。江部长对现在的状况相当不安。本来检察厅跟警察系统就摩擦不断，现在连局长也端了。面对如此拼命的下属，不知是该夸还是该捂脸。 审讯室里，金宇军已完全褪去了光芒。他唯一的希望是首席李昌俊踏着七彩祥云来救，但一通电话彻底将希望刺灭。大难临头各自飞，金宇军想到了，但切割得如此果决，确实挺伤人的。接下来的突破口是金佳英，经过多日休养，他也能说话，但脑子混沌，依然认不出李昌俊和徐东仔的照片。黄始木怕再问下去会适得其反。 刚要走，妹子嘴边溜出了2个数字0和7，还下意识地揪了一下背角，说好冷。下班后，几个人都在琢磨这俩数字的含义，很可能是金佳音在被绑架时看到了，但如此抽象，无异于大海捞针。007肯定不会来韩国犯事儿。徐东仔一通操作，还真让他干成了，转调青瓦台当了李昌俊的男秘书。这个活没有检察官风光，但大小算是个避风港，而且无限接近高官，发展前景广阔。 刚上任第1天就碰到了棘手的事儿，永恩秀单枪匹马闯进首席办公室，质问李昌俊为什么司法部驳回了父亲的冤案申请，8成是你在背后使坏。对于这种莽撞的小朋友，李昌俊应付玉如轻易打发，妹子只能跪倒在门口放声哭泣。自古翻案难如登天，全被老爸永日仔说中了。随后，林允范带着手下来访，徐东仔现在急于获得重要的情报，以此为筹码跟黄始木交换。 富贵险中求，于是借倒水的机会，把录音手机踢到了沙发底下。安全起见，林允范命令把音响打开。他们商讨的正是前几天接触的大项目，有多大呢？跟国家的武器升级有关，要从乌克兰采购一批雷达系统，标的以兆计，占到当年国防预算的20%。捞钱计划看上去挺复杂，本质上还是中间商赚差价的套路。 这批雷达系统表面是从乌克兰的某军工企业采购，而这家企业是日本松山集团的隐形子公司，看上去是欧洲制造，其实是更实惠的日本货，再通过香港作为中转站洗白，神不知鬼不觉赚到了巨额差价，其中牵扯到国防部长和另一个财阀德班集团。那顿饭局正是为打通关系。这笔钱李允范挣得理直气壮，军需采购的腐败由来已久，如果注定有人要发财，那为什么不是我呢？ 就算把贪污的差价算上，依然有性价比。什么叫爱国？这就要爱国，人民还得谢谢咱嘞。那边厢，黄始木苦苦思索，0和7仍然没有头绪。但季佳音说很冷，让他想到了朴武成家的半地下室。当时凶手掐着点将其放进浴缸，肯定得有个中转站，这里是最合适的。案发时，警方的目光集中在客厅与卧室，对于地下室只是草草的一搜。 两人到达后，果然发现疑点，门槛上有旅行箱轮子的擦痕，猜测可能运送过昏迷的金佳音。组长对工作的疏忽颇为尴尬，回屋后主动跪下向朴庆完认错，上次严刑逼供让您受苦了。朴庆完本来跟老爸的关系很紧张，几乎要断绝来往，这次却被死亡给治愈了，人没了才感受到父爱的可贵。아빠없는게이런건지진짜몰랐다고青瓦台里，徐东仔放出的鱼饵现在该收线了。
这天趁着李昌俊外出，赶紧去沙发底下拿录音手机，谁知李昌俊却中途折返，徐东仔吓得菊花一紧，只能佯装捡勺子。领导厉声命令他推开沙发，可下面却空无一物。徐东仔打着哆嗦出去，他战略能力拉胯，但小动作却玩得溜。刚才迅速把手机放在托盘底下蒙混过关，刘谦的手速也不过如此了。插上耳机，徐东仔得意地欣赏录音，可音乐声太响，他只零星地听到了起重机、香港等字样。韩语中起重机和乌克兰的发音类似。镜头暂时转到黄始木一边，他继续去首席家套话。李延在很有信心，金宇军已经破坏了走廊的监控录像，但黄始木这次的杀手锏是护士，他可以毫不迟疑地指证李延在那天去过医院，毕竟阿姨美得像韩国小姐一样，让人过目不忘。为避免同归于尽，李延在只能招供，想用枕头闷死金佳音的正是金宇军，俺只是个目击者，不犯法吧？从豪宅出来，车载电台正播报新闻，说国防部计划从乌克兰进口雷达，项目已进入实操阶段。随后徐东仔打来电话，说偷听到了起重机、香港等字样。黄始木瞬间被点醒，原来钱是这么捞的。 크레인을 수입한다고. 국방부는 유크레인 공화국의 반조랑 국방장관이야. 거기다 더반그룹 초회장까지. 得知财阀的捞钱套路，黄始木没有走官方通道，而是去找媒体。正是之前曝光检察官贪腐的成文日报。说起来，正是因为那次爆料，才有了特别行动组。你如果以为报社是秉承公义、拔刀相助，就错了。社长金炳贤头铁的原因，让黄始木哭笑不得。10多年前，他曾苦苦追求千金大小姐李延在，谁知竟被无名小卒李昌俊横刀夺爱。否则，哥哥现在早已是集团的话事人。夺妻之恨不共戴天，那次爆料检察系统等于是报私仇。金社长对黄始木提供的财阀捞钱项目颇感兴趣，很快文章头版头条见报，剑锋直指韩侨集团的会长李允范。消息一出，全媒体跟进，民众也不懂什么雷达武器系统，但一听军方竟然想采购日本的武器，立刻上头。万一他们往里边植入个什么漏洞后门，谁受得了？媒体一通添油加醋，网络被瞬间挤爆。国防部成了卖国部，韩侨集团面临空前的舆论压力。李昌俊找金社长面谈，社长倒也不藏着掖着，谁让你多年前抢我媳妇儿，并毫不犹豫地把黄始木给卖了。此项目极其隐秘，黄始木再牛逼也不可能直接查到，肯定是女婿身边出了二五仔。李允范命令彻查。李昌俊想起那天徐东仔在办公室捡勺子，于是设了个套进行试探。眼看大项目要黄，李允范急眼了，这等于是一把得罪了各方大佬。必须让黄始木付出代价。晚上组里刚要出去聚餐，便传来了行动组被检察总长下令解散。黄始木不甘心，立刻上门 battle， 请求收回成命。看得出总长正承受强大的场外压力。焦灼之际，江部长带着一堆同事到场助攻，也就是喜闻乐见的逼宫。江部长是剧中颇为复杂的人物，他向往权力，但并非毫无底线。当年的永日仔贪腐案一直是他的心头痛点，到需要给劲的时刻，也愿意推黄始木一把。总长踌躇片刻，决定再给行动组20天的时间。从总长室出来，黄始木在审判厅约见了李昌俊。弟弟虽然命悬一线，但还没有下桌。李昌俊毫不示弱，哥哥就算死了，也绝不会站上被告席。撤销命令收回，行动组一片雀跃。韩汝珍建议聚餐，乐呵乐呵，地点定在自己家的屋顶庭院。从不参加团建的黄始木也罕见的加入，大家兴高采烈买好了食材，赶去了韩汝珍家。高强度工作1个多月，行动组身心俱疲，这是难得的轻松时刻。与此同时，永恩秀到了黄始木家门口，外派期间积压了很多原单位的邮件，见家里没人，就留了张纸条。离开时，房门却突然开了，永恩秀隐隐地感觉到有人，却无法确定。楼下一个神秘人也很可疑，明明没有下雨，打伞干嘛呢？永恩秀打电话给黄始木，黄始木正在忙活，由韩汝珍代接。他顺势邀请永恩秀来参加 party。这3个人比较微妙，永恩秀和韩汝珍都暗暗地喜欢黄始木，但又不是互相嫉妒的情敌关系。从来没搞过对象的黄老师站在中间猜谜。酒过3巡，永恩秀在厨房切水果，刚好尹科长从厕所出来，一不小心打翻了水杯，水泼了一后背。拿纸擦时，科长背后隐约露出了纹身刺青，让永恩秀颇感惊讶。一般来说，精英检察官不太会弄这个。失身尹科长去卫生间收拾，除去衣衫，露出纹身。先前不起眼的小配角正式站上了前台。纹身的露出部分看起来很像 DJ，
难道他是个隐形才华音乐人？尹科长提到过自己曾当过海军陆战队特种兵，韩国特种部队的缩写便是 UDT。季佳音说被绑架时曾看到0和7，跟英文花体字的 D 和 T 也很像。尹科长在整个案件中扮演什么角色呢？闲谈中说起案子，永文秀第一次知道了0和7还没有破解之事。说者无心，听者有意。尹科长内心翻江倒海，把饭吃完。一夜尽欢，末了大家拍了个合照，有人心事重重，有人笑靥如花。局散，黄始木送永文秀回家，聊起刚才在他家察觉到门内有异样，还有个撼天打伞的神秘人。黄始木很警觉，把永文秀扔在了地铁口，马上回家。果然有异样，闯入者的目的就是让黄始木察觉。这大约相当于教父里往老板床上扔码头，不想遍体鳞伤就悠着点。黄始木冷静地拨电话报警，韩汝珍和张健立刻上门取证，顺便查一查有没有窃听设备。韩汝珍看到桌上自己的2张画，不禁心头一动。监控录像显示，神秘人始终打着伞，摆明了是避开摄像头。取证完毕，韩汝珍买了菊花茶给黄始木安神。一般人家里有闯入者，肯定吓得瑟瑟发抖，睡不着。但黄老师不是一般人，把韩汝珍叫进来复盘案情。黄始木用的是排除法，知道李昌俊与朴武成的关系，并清楚金社长曾经追求李延在且怀恨在心，同时满足这俩条件的有3个人：李允范、李昌俊和李延在。但凶手又分别做了一些自掘坟墓的事儿，比如举报检察官贪腐和没有下狠手杀死金佳英。这件案子的复杂在于凶手的目的性飘忽，感觉在跟自己较劲，手动提升犯案难度。永文秀回到家，越想越不对劲，尹科长的纹身怎么越看越像0和7，于是拿了根笔，凭记忆魔化。第二天一早，电视上爆出了重磅新闻：国防部引进乌克兰武器项目被强制叫停。李昌俊立刻给检察总长打电话，特别行动组这次非撤不行。李允范不愧老牌财阀，心里气得一批，脸上不动声色，到新闻发布会驾轻就熟，向国民道歉，把脏事推得一干二净。没有什么是一次鞠躬解决不了的，如果不行，那就多鞠几次。行动组这时也在看电视，看到贪腐项目被叫停，很高兴，但谁能想到竟然是半场开香槟。下面立刻播报特别行动组被撤销，没有像上回一样给黄始木逼宫反抗的机会。此处编剧表现得相当隐晦，把江部长去见检察总长与新闻播报混剪。出门后他面露微笑，升官了。江部长成为西部地区的检察长，摆明是一次政治利益交换。对江部长来说，为黄始木的理想买单是有条件的，一口吃不成个胖子。既然行动组已经取得阶段性胜利，不妨见好就收。事已至此，众人只能卷铺盖卷，各归各位。黄始木感谢大家的努力付出，咱们后会有期。2个月来，这里成了职场乌托邦，所有人都有些恋恋不舍。回到警局，金秀灿的位子空了出来，墙上贴着官方处罚决定。金警司因严刑逼供朴庆完被免职，再加上站错了局长的队也不冤。相比之下，组长幸运得多，只被罚了3个月的俸禄。韩汝珍立刻明白了，他上次向朴庆完跪地求饶，其实是在为脱罪做铺垫。人性真的好复杂。打伞的神秘人还要继续追，韩汝珍调取了那天所有可能经过路段的监控，一段段的逐次筛查。神秘人的走位极有反侦查意识，逛了8条街就是不露头。永文秀一直在思索尹科长的纹身 ，D 和花体的 T 与0和7实在长得太像了，难道真是巧合吗？这时行动队回来，尹科长觉察出背后有一双灼热的眼睛，自己担心的事儿终于发生了。回到大本营，黄始木向江部长汇报，案件远没有结束，我一定继续追查，请领导放心。随后到了前长官永日宰家，话里话外希望他拿出李昌俊或李允范的犯罪证据。当年正是永日宰提拔了黄始木，才走上了检察官之路。他一直视长官为精神楷模，但时移世易，永日宰已不复当年之雄心，家庭是他无法越过的软肋。这次拜访很快被吕允范得知，永日宰安全归隐的条件之一便是闭嘴，但架不住黄始木不依不饶，心防指不定哪天会松动，于是指派手下的于市长想法把证据偷回来，以绝后患。韩汝珍锁定了一家便利店，从里边的监控终于取得了一张雨伞人最清晰的侧脸照，拿去给黄始木和永文秀辨认，然而并不在现有的嫌疑圈中，没办法，只能同步发给徐东仔，看是否来自青瓦台或者韩侨集团。
江部长荣升检察长的消息正式下发，同僚们组团上门祝贺。这次升迁相当的不寻常，直接跳过了次长当了正职。至于背后的权力交易，江部长自然是隐而不谈，一切都是哥哥应得的。老大吃肉，属下也有汤喝。尹科长去调查科随时待命，黄始木获得公派美国考察机会，10个月后镀金归来，直接升部长。换了旁人早就乐疯了，但黄老师说2个月前在电视上立了 flag， 虽然民众未必记得，可存心有天知，我一定要兑现承诺，请再给我10天的时间。刚回了办公室，尹科长来电，医院的金佳音失踪了，或者说是跟他妈一起离开。黄始木立刻调取资料，记下了家庭地址。期间有恩秀来电说希望私聊案情，黄老师正忙着，只能挂断，回头再约。金佳音的母亲家关门上锁，挠头之际，韩汝珍来电说有人报警发现了女性尸体，地点正在金佳音原先的租住房。黄始木闻讯大吃一惊，金妹妹要是挂了，案子将彻底泡汤。火速赶到现场，法医正在取证，所有人哭丧着脸。尹科长浑身是血，愣在一旁。倒在血泊里的不是金佳音，而是永恩秀。几分钟前，黄始木还跟永恩秀通过电话，他挂掉的一刹那，命运齿轮残酷转向，发现尸体报警的是新来的房客女孩。尹科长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永恩秀缘何被杀？他应该是看到或者拿到了什么关键的证据。面对战友惨死，黄始木会作何应对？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大结局分解。好了，秘密森林的第4回就聊到这儿。如果觉得俺做的还行，就转评赞随便给一个，3连我也不介意。您的认可就是我更新的动力，比心。现在是掉粉时间，关注电影最 top 的微信公众号，会有更多精彩内容。除了视频节目，还会每周分享院线新片、海报壁纸、电影冷知识与经典佳片推荐，还时不时荒腔走板的聊一聊音乐，不吐槽也不毒舌，安静的看看电影，品品生活。